好彩莫小鱼一直跟喺佢嘅身后，虽然系俾佢喺前面探路，但系莫小鱼却冇离去太远，所以当佢急速坠落嘅时候，莫小鱼及时咁捉住佢身上边嗰件恤衫。嗰件莫小鱼嘅衫虽然质量唔错，但系都好难承担将近成百斤嘅重量噶。于是喺寂静嘅空间入边，除咗顾依依充满咗惊惧嘅喘息声之外，就系件衫渐渐撕裂嘅声啦。莫小鱼跪咗喺地上，伸手捉住佢手入边嘅剑。虽然系古剑，但系莫小鱼就睇得出嚟呢把剑嘅锋利，所以当佢嘅手捉住古剑锋利嘅剑刃嘅时候，即刻就觉得自己手上边传嚟嘅疼痛，并且觉得黐立立咁，睇嚟系流血啦。一只手揸住古剑嘅剑刃，另一只手捉住咗顾依依手臂上边嘅衫，但系又好难将佢拉翻上嚟噶。阿哥，救我啊！阿哥，救我出去啊！顾依依被死亡嘅恐惧再次吓傻咗，唔停咁重复住一句话。莫小鱼运咗运气，佢明白左手嘅古剑根本就使唔到力嘅。如果真系指望左手可以将顾依依拉上嚟，咁自己嘅手掌就断硬噶啦。所以要将顾依依拉上嚟，仲系要靠右手。而家嘅难题系应该点样缓一下力度，因为件衫根本承受唔到呢个重量。如果唔系自己左手紧紧咁揸住剑刃，估计佢早就跌咗落去啦。唔好喐，唔好喐啊！我嗌一二三，你出力举你嘅左手，明唔明啊？左手唔好举错啦，借用右手嘅力量向上挺直个身，将你只左手俾我。莫小鱼一次一次咁嘱咐。阿哥，你做咩咁长气㗎？1、2、3。莫小鱼嘅身体下探，而顾依依借助右手嘅力量努力咁将左手递咗俾莫小鱼。终于莫小鱼结实有力嘅右手捉住咗顾依依嘅左手。莫小鱼改跪为起身，一步步将顾依依向上拉，然后松开剑刃，双手将顾依依拉翻到地面上边。两个人成身冇力咁摊咗喺地面，而顾依依就摊喺佢嘅身上。虽然莫小鱼处处都喺度提防住佢，但系喺佢危急嘅时候，莫小鱼救佢系佢自己嘅本能。莫小鱼唔再敢俾顾依依行喺前面啦，因为有一块板踩空咗，所以莫小鱼可以从呢块踩空嘅板下边去观察前面嘅路。但系擦汗之下，莫小鱼倒吸咗一口凉气。哎呀，因为发现佢哋呢个时候就喺一处突出去嘅山崖上边，而嗰具石棺嘅四周则系悬崖峭壁。等于系嗰具石棺放咗喺一支石柱之上，四周围通往石棺嘅地方都系用板搭起身嘅。弊啦，我哋过唔到去啦。呢个时候，顾依依关心嘅都唔系过唔过到去啊，而系撕烂件衫嘅衫袖，帮莫小鱼将受伤嘅手包扎好。其实就喺上嚟之后，莫小鱼已经感觉唔到疼痛啦。因为啲血好快就止住咗，过唔去就算咯，我哋直接兜过嗰道门，睇下嗰度有冇出路。莫小鱼望咗望嗰具石棺，显得有啲唔甘心，但系自己唔系嚟盗墓嘅，所以无所谓，贼不走空，仲系条命要紧啊！好奇害死猫呢句话唔系一句空话，于是莫小鱼在前，顾依依在后。两个人向嗰道门爬过去，一剑一剑咁吉向地面。唉，总算系有惊无险咁爬到咗嗰道小门前边。接受咗第一次嘅教训，莫小鱼匿喺门边，伸手就系一剑斩喺门上，木门应声就散咗喺地面啦。屋入边嘅情形多多少少弥补咗未能去探秘石棺嘅遗憾。因为呢个唔大唔细嘅屋仔入边，到处都堆满咗箱，
但系莫小鱼却唔敢去掂呢啲年代久远嘅伤啊，话唔定一掂就散噶啦。但系莫小鱼都仲未嚟得切阻止啫，顾依依就伸手掀起咗一个伤嘅盖，果然呢，再都冚唔翻去啦。因为个伤体散落在地，从伤入边碌出嚟嘅唔系奇珍异宝，而系满满嘅一箱铜条。莫小鱼执起一条嚟睇咗睇，到底系乜嘢？估唔到铜条长约一尺，宽约一寸，每条铜条上边都有铸造嘅图案一样嘅嘢。可惜莫小鱼唔识啊！莫小鱼又执起其他嘅铜条再睇，发现每条铜条上边都有好似字一样嘅图案，咁令到莫小鱼谂起甲骨文。佢意识到呢啲根本就唔系乜嘢铜条，而系铜简啊！呢度上边嘅图案可能系字体，系对某件事嘅记录。莫小鱼将呢啲铜简一一摆喺地面，因为唔识得上边嘅字体，亦冇嘢串喺一齐，所以只能够摆喺地上边一一察看啦。阿哥，呢个系咩嚟噶？顾依依见到莫小鱼对呢啲嘢好重视，不由得问：这个应该是铜简啊。在纸张发明之前，古人记录和书写都是在竹制成的竹简上面的。但是将一件事铸造在铜简上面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啊。而且你想想，这个是几咁重要的事啊，要一个一个地进行铸模，然后铸造出来，这一箱恐怕全部都是这些东西了。莫小鱼就解释：这个字我识。顾依依指住一条铜条上边嘅字讲：啊，你识呢个系咩字啊？呢个字念古，即系古虫嘅嗰个古。我姑姐有一个细细嘅罂仔，亦都唔知几多年啦。上边就系有写住呢一个字。我姑姐话呢个字就系古虫嘅古字。咁你睇下，你仲识唔识得其他嘅字啊？莫小鱼叫顾依依一一擦汗。但是顾依依看了半日，亦都只是懂得那隻字。莫小鱼将这个箱的铜简都放在地上，一一擦看，确保每个字都记在脑里面，回去写下来慢慢研究。唉，我们现在怎么出去啊？莫小鱼哀叹。莫小鱼坐在地上边休息，顾依依想一一打开其他的箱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但是被莫小鱼制止了，一开箱就会散的了，太可惜了。还是那句话，现在的问题是怎么出去？顾依依都是听了莫小鱼的话，随即慢慢回到莫小鱼身边，蹦着去坐了下来。莫小鱼摸了摸裤袋，发现手机还在，打开来一看，已经是夜晚十一点几了。都是我不好将你带到这个地方里，我们可能出不到去了。没事，这个都是命啊。唉，啊，是了，我们入到来这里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啊？什么问题啊？顾依依抬头望向莫小鱼说：我觉得我们跌下来之后，并没有感觉到呼吸不畅啊。这里封闭了这么久，为什么会有空气流通到这里呢？咁即系说明呢度一定有地方同外界系相通嘅，否则我哋早就已经焗死咗啦，系唔系啊？莫小鱼咁样问。好啦，呢集就到呢度结束啦。系啊系啊，我哋可以揾到出口出去啦。顾依依好惊喜咁跳咗起身。唉，但系啊，出口到底喺边度啊？莫小鱼随即就沮丧咁问：唉，两个人再次安静咗落嚟，相互之间都可以听到对方嘅心跳声。顾依依紧紧咁挨住莫小鱼，佢哋喺呢度几乎都已经留咗一日啦。虽然系喺黑暗嘅环境入边，但系莫小鱼同佢都可以睇得到嘢嘅，咁就等于自己喺佢嘅面前赤裸咗一日。谂到呢度，佢块面就更加热，更加红啦。系啦，阿哥啊，
你点解忽然间可以喺黑暗中睇到嘢嘅？我都唔知道、啊，可能系唔系因为嗰个古王嘅原因啊？莫小鱼好奇怪咁问啦。真系有可能咯、啊。古王通灵，佢好唔容易揾到你咁嘅一个寄生体，佢仲想喺你身上完成蝉蜕。你一旦遇到危险，佢可能就会帮你。仲有咁嘅事？咁亦都太玄幻啦啩？真系有可能噶，古王系有灵性嘅。既然系咁样，古王做咩唔带我哋出去呢？莫小鱼反问，顾依依冇办法解释啊。但系莫小鱼却明明感觉到某种暗示喺自己嘅脑海入边，嗰、那个就系嚟嘅时候嘅路，可能就系出去嘅路。唉，我知道啦，我哋行啦。莫小鱼起身扶起顾依依，带住佢又去咗庭官嗰个墓室。穿过武士群嘅时候，莫小鱼顺手就除低咗嗰名武士嘅剑鞘，将自己手入边嘅剑插喺剑鞘入边。又翻到呢度嚟啦，呢度唔系我哋跌落嚟嘅地方咩？抬头望过去嘅时候，头顶嘅巨石方向早就已经塞死咗啦，根本就唔可能出去，而且足足有十几米高，点可能上得到去啊？莫小鱼并冇将注意力放喺头顶，而系攞住把青铜剑喺坑壁上边一啲一啲咁敲打。顾依依见到莫小鱼咁嘅样，亦都唔讲话啦，仔细咁睇住佢嘅一举一动。突然之间，莫小鱼停咗落嚟，因为呢度嘅岩石敲唔出铁器同埋石头嘅撞击声，而系随住莫小鱼嘅铜剑撞击，都系出现咗木头嘅声。莫小鱼嘅心一阵狂起啊！喺一人几高嘅位置上边，莫小鱼用铜剑抌出咗个洞口，只能够容一个人出入。但系莫小鱼一伸个头入去，咦？有阵风传过嚟，而且仲有风声啊！揾到出口啦！顾依依好欣喜咁问：呢度应该唔系出口啊，而系一个风道。你冇发现咩？南方嘅气候潮湿，但呢度入边却好干爽。咁可能系设计者利用呢度嘅风道降低咗吹入嚟嘅水分，同时又令到水分带走洞内嘅湿气，咁样洞入边先至会咁干燥嘅。咁依家点算啊？唉，风道就风道啦，我喺前边，你喺后边，我哋出去。阿哥，仲系我喺前面啦。万一有啲咩蛇啊虫之类嘅，你应付唔到，我有办法对付佢哋。莫小鱼谂咗谂，都系、哦，于是抱起顾依依，将佢送入咗风道入边。顾依依在前，莫小鱼在后，两个人开始喺风道入边慢慢咁向前爬，顺住风嚟嘅方向出去。但系莫小鱼上咗去之后，一抬头。哎呀！突然间谂住直起条腰啊，但系即刻就撞到眼泪鼻涕都流晒落嚟，因为只能够爬住出去，而喺前边嘅顾依依净系着住一件莫小鱼嘅恤衫，所以从后边望落去，唔到啦，唔到啦，唔到啦！莫小鱼都唔敢再多望几眼啊，好惊自己忍唔住，佢已经感觉到自己嘅鼻入边痕痕地咁。用手一摸，湿滴滴咁嘅，咦呀，睇嚟真系流咗鼻血咯。呢度入边果然系有好多小动物，老鼠啦、蛇啦、蝙蝠，但系顾依依吹住唔同嘅口哨，嗰啲动物就被吓到顺住风道向前逃散啦。如果系莫小鱼喺前边，仲唔吓餐死咩？佢对呢啲嘢系最惊噶啦。都唔知道爬咗几耐，一阵间上坡，一阵间落坡，终于路渐渐咁阔啦。逐渐弯住腰行路，莫小鱼即刻企起身，弯低腰向前行。如果再跟喺顾依依背后爬，真系惊自己会忍唔住啊！呢个过程好似系经历一个人类进化嘅过程咁，
开始的时候只是爬，四肢并用，后来可以弯腰行，到了最后居然可以直立行走添。因为他们终于出了来了，出口是一个山洞。但是随即问题就来了，这里是山洞不错，但是这个山洞却在悬崖峭壁上边，不好出去。这个亦都是为什么这么多年来始终没有人入去破坏的原因吧。咦，手机有信号了，我们打电话报警了。莫小鱼揞出部手机一看就说了，不得哦，我们这样如果报警，那寨子的人就全部都知道了，我还有面子。顾依依委屈地说。莫小鱼心想，我顶，你个面皮咁厚，仲要提面呢件事，咁点办啊？顾依依探过身出去，发现喺洞口嘅悬崖上边有啲藤蔓，伸手捉住试咗试，感觉还可以喎。我捉住呢啲嘢爬上去，跟住再嚟救你。啊？呢啲嘢实唔实正噶？咁跌咗落去点办啊？阿哥，我冇事噶。我采药嗰阵，经常牵住呢一啲紫藤上落嗰啲冇路嘅山坡，冇事噶。等阵我上去咗之后，就嚟救你。莫小鱼好担心，但系自己又冇胆出去先爬上去嘅，所以喺佢犹豫间，顾依依早就已经凹出个身，捉住藤蔓，慢慢咁爬咗上去啦。但系顾依依爬上山顶之后，却冇咗消息。莫小鱼等啊等啊，一直就快到天光，洞口突然间抛落嚟一块石头，差啲打到莫小鱼。再望呢块圆住嘅石头，居然系用好粗嘅绳绑住嘅。莫小鱼伸个身出去，发现唔单止听到顾依依把声，仲听到咗好多人嘅声。原来顾依依惊莫小鱼爬唔上嚟，再跌翻落去，所以就翻寨入边去叫人啦。其实如果他们天光再没有消息，顾家的爸爸妈妈就要报警了。寨入边的人找了好久，但都不见两个人的身影，直到顾依依回到寨入边，寨入边的人才知道莫小鱼这个城入边的人喜欢爬山，未见过这么好的风景，结果顾依依和他一起困在山崖上边。当时亦都没有人追究这件事，主要是救人要紧。寨入边的人仲唔知道，喺呢个之前，顾依依仲走翻去姑姑嘅洞窟入边换咗套衫，先至翻翻寨嗰度。主要系乌灯黑火咁，都冇人注意到顾依依着得好整齐，唔似喺山入边遇险嘅样。反观被救上嚟嘅莫小鱼就惨咯，灰头土面，而且连上衣都冇咗啊！一个老老实实的黑车司机，因为太过劳累，莫小鱼被人救回寨入边之后，瞓了成日都没醒，直到半夜时分被啲尿谷醒了，咁先至起身去了一次厕所。虽然是新起的屋，但是呢度的屋内都没有厕所嘅，所以想着要去厕所的话，就必须要去吊脚楼外边的公共厕所了。好彩都还可以嘅，因为要做农家乐嘅旅馆，所以修建咗男女分开嘅厕所。莫小鱼住喺最上边一层，而顾依依同佢爸爸妈妈就喺第二层住。所以当莫小鱼去完厕所准备翻楼顶嘅时候，发现身后有个身影。奇怪嘅系，自己嚟到呢度嘅时候喺黑暗入边见唔到任何嘅嘢。亦即系讲，佢嘅夜视能力冇咗啊！嗰个人影见到莫小鱼停低，即刻就上前揸住莫小鱼只手啦。冇错，呢个人影就系顾依依，佢反倒系向前行，拖住莫小鱼嘅手上咗楼顶。除咗莫小鱼嘅脚步声之外，顾依依行路一啲声都冇嘅。到咗灯光下边。莫小鱼先至发现顾依依系赤住脚嘅，
啊？几点啦？十一点几啦？喺十二个时辰里面已经到咗子时啦，再过唔到一个钟，就系、是、一日中阴气最盛嘅时候，亦都系古王最弱嘅时候。所以我想，顾依依欲言又止，许姬莫小鱼再次拒绝佢啊！你有把握可以制服佢咩？冇啊，但系我比你好啲。顾依依自信咁讲，为咗方便城入边嘅人嚟山入边旅游嘅时候睇夜景，所以吊脚留喺顶楼嘅外边，专门整咗一个可以饮茶倾偈嘅露台。顾依依伸手熄咗灯，拉住莫小鱼去咗露台。啱啱上过桐油嘅木头，仲散发住木香同埋桐油嘅味道。两个人席地而坐，望住天上边嘅月光。今日系月圆之夜，亦都系古王闪脱嘅时候。而家又到咗子时啦，呢、这个时候系我收服佢嘅最好嘅时间。我惊一旦佢闪脱成功咗，佢就会喺你嘅体内作怪，到时候我都冇办法啦。莫小鱼唔知道应该点答，但系呢个时候顾依依却依偎咗过嚟。开始嘅时候仲揽住莫小鱼只手臂，但到咗后嚟系瞓咗喺莫小鱼嘅大髀上边，望住月光就好似水银咁倾泻喺露台上边。莫小鱼听到拉链被拉开咗嘅声，嗰、那个系自己条裤嘅拉链啊！子时越嚟越近。顾依依的手透过拉链深入到更加接近她本能的地方。这个时候莫小鱼身上散发出一种令顾依依几近疯狂的味道。莫小鱼始终都是没忍住，月光如银，山入边的雾气到了夜间最大的时刻，在顾依依的眼入边，那个是阴气。这个时候莫小鱼瞓在地板上边，而顾依依则系骑喺佢嘅身上，疯狂咁喺度蠕动，阳气嘅喷薄同埋阴气相互交汇，喺莫小鱼嘅体内形成咗冰火两重天嘅境界。殉情蛊瞬间就俾呢个交汇而成嘅第三种气息融化咗，但系咁亦都唤醒咗蛊王，佢就好似听到咗顾依依嘅召唤咁，开始不安起身。顾依依唔得闲去体会第一次嘅疼痛感。同埋接踵而至嘅愉悦感，喺佢嘅眼入边，莫小鱼就好似一堆肉咁，佢喺度用自己最大嘅能力喺度召唤古王去佢嘅身体嗰度，但系古王并唔系咁好降服嘅，始终对抗住顾依依嘅召唤，直到顾依依再都冇力发出任何嘅力量，瘫咗喺莫小鱼嘅身上。古王本嚟以为一切都结束啦。正在得意之际加快了闪退的速度，但就在这个时候，一股更加强大的力量却始终干扰着他一步步地进化。这股力量来自莫小鱼的体内，比顾依依要犀利很多，以至于子时都过了去了，古王依然没有完成闪退。这样一来，他就只能够等到下一个圆月之夜了。但系呢股力量并未因为佢冇完成闪退而兜过佢，反而系变本加厉咁开始咗攻击。当顾依依从莫小鱼嘅身上起身嘅时候，发现莫小鱼全身都喺度痉挛，就好似发羊吊咁。顾依依以为呢个古王开始发威啦，但系咁样嘅情况，佢根本就系无计可施，只能够眼白白咁望住，伸手揿住莫小鱼嘅身体。用自己的身体去安慰他。但是这个时候莫小鱼几近癫狂，揽住顾依依揽到实一实，一下就将他反翻过来，将他压在地板上边。在他的脑入边残存的记忆是在风道入边捐出来的时候，顾依依在前边，他就在后边。那个场景就是这么深刻地反映在这个时候莫小鱼的脑入边。伴随住顾依依发自胸腔的闷哼，他感觉到自己的身体被莫小鱼贯穿了，但他不明白莫小鱼癫狂的原因所在。当他利用这个机会再次去找古王的时候，发现古王在莫小鱼的体内已经是奄奄一息，就快要死了。
早晨的第一缕阳光照入了山入边。顾家的露台上边，莫小鱼和顾依依相拥而眠，直到被狗叫声吵醒，顾依依才一夜爬了起身，捐入房入边，迅速地穿好衣服，匿了入自己楼下间房入边。唉，这里的山真的很漂亮。莫小鱼身着短裤，盘腿坐在露台上边，练习着道家的肚立之法和佛家的禅定，一直到了顾依依在楼下叫她吃饭。吃完早餐，顾依依孭着个竹箩，再次和莫小鱼入了山。这次顾家老爷再三嘱咐，千祈不要再去爬山了，因为太危险了。两个人应承之后，又上了山上边的茶园。顾依依行路的时候还有些不自然，但是精神的快乐是身体的疼痛感阻止不到的，一路上山歌不断。那把剑是不是没带出来啊？收埋了在风道入边啊，咁多人我哪里敢带出来啊？唉，可惜了。等一阵我上去帮你攞啊。咁点得啊，太危险啦。你睇我带咗乜嘢嚟。顾依依伸一侧，将个竹箩俾莫小鱼一睇。哦，原来呢条靓妹早就有咗准备啊。竹箩入边係好粗嘅绳，都就快装满个竹箩啦。但係唉，仲係太危险啦，算啦，唔要啦。阿哥啊，你是不是在担心我啊？顾依依挽着莫思瑜的手臂问了。是啊，太危险了。顾依依面上闪耀着幸福的微笑。苗家的女人就是这样的，只要男人对她好，她可以为一个男人去死的，我都是这样。阿哥啊，你昨晚你真的好犀利啊。顾依依讲完就怕怕丑丑咁走开咗啦，唱住莫小鱼听唔明嘅山歌，消失喺神雾入边，只闻歌声不见人。